起床，别忙了，快来活了。什么玩意儿啊？哟，这不小龙虾吗？快点，别忙了，我香的加工呢啊！来吧，兄弟们，跟着镜头往下看。今天五香小龙虾走起。这边麻豆的首先准备的葱姜蒜，这边有香料，这个麻豆也是黄酱。接下来咱们开始操作。既然是加工的，咱们给小龙虾进行宰杀。首先，咱们掐住中间段的尾部，然后拔出，带出虾线，看见吗，兄弟们？就这个效果。接下来我们起锅，锅中加入清水，然后把小龙虾倒入锅中，然后用温水进行清洗2遍，看见吗？完全刷洗干净。我们倒出控水，将小龙虾控完水分之后，咱们起锅烧油，油温烧成6成热，咱们把小龙虾放入油锅中进行炸制，等完全炸熟之后，我们捞出，再控油。下面我们把锅再次清洗干净，锅中加入料油。首先把五香料放入锅中进行煸炒，炒出香味，放入葱姜，再次进行煸炒，炒出香味，然后把黄酱一同放入锅中，把黄酱的香味炒出。我们烹饪花雕酒、美极鲜酱油，然后加入老汤1勺。接下来我们开始调味，鸡精、味精、白糖、少许食盐，然后再加入蚝油和13香，大火熬制，大约熬制3分钟。3分钟过后，我们把炸的小龙虾放入锅中进行烧制，中小火烧制，大约烧制5分钟。5分钟过后，我们打入薄薄的芡汁，然后翻炒均匀，再打入料油。打入料油之后，我们出锅装盘，将烧好的五香小龙虾倒入盘中之后，接下来咱们撒入小葱花，再撒上芝麻，吃着龙虾醉着酒，日子有过有富有，来吧，展示。